新北市殡葬园区连外道路的交通拥塞问题已经困扰当地居民很久了。立委陈明文今天邀集中央部会，还有县市府代表前往会勘，顺利向交通部争取框列经费，让第三期工程可以顺利的推动，将打造环状路网彻底解决周边的交通瓶颈。至于补助的额度，还要等市府细部规划之后送中央核定。 亲自走进殡葬园区，立委陈明文、王美惠一同勘察园区连外道路，听完简报再讨论如何解决长期以来困扰当地居民的交通阻塞问题。这个新的殡葬道路哈，是要从后山那边过来，还要跨过来，所以它难度是在B段。 嘉义县市各自规划道路拓宽工程，不过由市府主导的三期工程，因为经费问题至今没动作，引发县市矛盾。16号，立委邀集交通部、内政部和县市府代表实地会勘后，终于向中央争取框列经费。至于额度，还有在市府细部规划后送中央核定。那一期已经完成，二期已经规划，三期不连起来，到期就是这一条唯一。那我想，我们就是这个道路系统，我们就把它。 我们就把它定掉，哦，是嘉义市殡葬专用道路。由于道路拓宽牵涉单位多，增加推动难度。如今成功争取补助，渴望加速解决连外道路瓶颈，化解塞车问题。第三，从吴嘉义报道。